我们今天来看一下这一台抽风机。它就是会出现这样子的噪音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就是要来试着解决一下像这样子的问题。我们先不多说，我们先把这个抽风机拆下来。在片头的时候，我有开机这个抽风机给各位看一下，它就是在开机的时候会发出叽叽乖乖的声音，运作的过程中有的时候也是会有这样的声音。我估计它这个应该是缺油了，就是润滑度不够。用手转的话，这个叶片是都还能转，它并没有卡死的现象。所以我们今天就要来跟各位分享一下如何保养这个抽风机。因为这个抽风机使用了也有一段时间，在开始之前，我先把这个抽风机清理一下。一般我们可以使用这种不要的布，加上 WD-40， 就可以把这些脏污稍微清理一下。一般如果我们要上油的话，可能有一些人就会把这个标签弄掉，这边有一个洞，往这个洞里面喷一些油。再来就是这个叶片跟这个马达中间，它这里有个缝隙，有一些人就会往这个里面喷一些油。所以一般最简单的上油方式就是刚刚说的这两种。这两种不是说完全没有效果，但是它的效果不会持久。可能刚喷完的时候你可以解决问题，但是用没多久，或许1个月，或许半个月，它可能又会发生缺油的状况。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用进阶的方式来给这个抽风机上油。一般来说，电风扇跟抽风机上油的方式基本上会大同小异。要拆开上油的话，首先我们必须要先把这个叶片给取下来。取下来的方式可能会有两种，一种就是在这个前面标签的地方，它中间有个洞，如果这边有个螺丝的话，可以把这个螺丝松开，叶片就可以拿下来。像我这个风扇的话，我把这个标签挪开，这边并没有螺丝，所以螺丝不是在这个地方。另外一种拆叶片的方式，就是在这个叶片跟马达的中间，各位可以看到这边有条缝隙，可以稍微转一下这个叶片，可以看到这边这个地方有一个凹洞，这个凹洞里面就藏着一颗螺丝，不需要把它转下来，转下来螺丝会掉，所以我们只需要把它松开，叶片就可以拿起来。我这一个是一个10字的螺丝，用螺丝起子把它抵住，用力转，把它转松。我们简单的来看一下它的设计，它就是这边有一颗螺丝，锁紧之后，这根螺丝就会抵住马达的轴心，固定住这个叶片。叶片拆开来之后，我们要把这个马达的盖子打开。打开这个盖子就很简单，4颗螺丝，1、2、3、4，这边4颗螺丝转开，这个盖子就可以拿起来。可以先用手来转转看这个顺滑度。目前我这个手转的感觉还 OK， 可是它就是会有发出噪音。我们再多加一点油上去试看看。4个螺丝都拆下来之后，我们现在就要把这个盖子打开。如果机器比较久的话，这个盖子可能会比较不好开，稍微把它晃动一下。各位可以看到，现在就可以把这个盖子给打开。它这里面的线圈之类的都可以不要动它，让它留在这个里面就好了。这边有一个转子，像这个样子，这个转子要拿出来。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盖子的构造。其实它这个结构在转子的2头都有，一头就是在这个盖子上面，另外一头就是在刚刚那个马达有线圈的那个部分的底部，那边也有一个。我们来看这个比较方便看。我查了一下资料，是有人说这个外面这一圈黑色的，这个里面好像是有海绵，然后海绵它可以吸油，那平常的时候这个油就可以从这个海绵慢慢释放出来，到那一根轴心上面，保持它的润滑度。如果会发出声音，或者是不转，或者是卡死，或者转起来很不顺的时候，一般就是这个部分在缺油。所以根本的做法就是要把这个盖子拆开，把这一边以及另外一边的这个结构上面上油，这样子应该比较能够一劳永逸的解决问题。反正这个我也没有做过，我们今天就来试看看。上油的话，有一些人会直接用这个 WD-40 或者液体的黄油。WD-40 跟液体黄油都不建议，因为 WD-40 太稀了，它不能持久。
液体黄油呢太厚了，它的粘着性太高，转起来会比较吃力。比较建议的就是像这一种真车油，一般人家会用在缝纫机上面这种真车油，它会比较薄一点，然后它的耐久性又会比这个 WD-40来得好。我们这就在这个黑色这一圈把它上一点油上去。我刚上了一点油上去，很明显它这个油它就渗到下面去了。那我们再来把它多上一点，上到让它感觉好像差不多满了，试看看。另外一边在这个马达同心的底部也有一个洞，让那个转子穿过去的，这个周围也是要上油。上好油之后，这个转子的轴心也可以上一点油，防止它生锈。3个地方都上好油之后，我们现在就要把它装回去了。我们可以先把这个转子先放进去。我的盖子这边有一个洞，这个洞要对着电线，这样子盖子才能盖得起来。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盖子盖回去。盖子盖好定位之后，我们可以用手试着旋转一下，看看它是不是能够正常的旋转。因为假如你没有盖好的话，或者盖歪掉的话，这个轴心会很紧，所以用手转转看，确定你的盖子有盖到正确的位置，没有卡住轴心。然后等一下我们锁螺丝的时候，也要4边平均出力的来锁，以免它这个盖子歪掉，到时候锁好你会发现你的轴心怎么不会转，这个部分非常的重要。接下来我们把4颗螺丝都放进去，螺丝在锁的时候先锁到让它感觉有一点点到底就好了，千万不要再用力。然后锁对面那一只，这一只也是一样，不要出力锁紧，让它到底就可以，感觉有一点力量就停下来。我们再锁另外一只，它的左边到底就不要再出力，然后再锁对面这一只。我们现在再检查一下它这个轴心，看看是不是可以转得很顺，甚至你可以插上电让它转一转，润滑一下都没关系。确定这个轴心转的没有问题，螺丝再开始稍微加一点力量锁紧，一点点就好，也不要锁死哦。再锁对面的，然后再锁隔壁的，然后再锁对面的。原则上就是不能单边立刻锁紧，不然盖子会歪掉。我们要让这个盖子平平的这样子下去，这根轴心才不会卡住。如果发现有卡住，你就要把它放松，然后再重新调整一遍。我们一样可以在这个轴心这个地方加一点真车油，让它从这一个方向去润滑一下。然后我们现在就可以把叶片装上，再把固定螺丝锁紧。这样锁紧之后应该就完工了，我们来测试一下看看。现在这个风扇已经开了，它就没有叽叽乖乖的声音。目前看起来好像是 OK 的。之后如果有什么现象的话，我会在下方留言跟大家分享。我们今天的影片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个赞，然后分享我的影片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